ขันธ์5ปาเลิกละ5ปายะเดตัตวะโรตวยเลิกซอพะยาขันธ์5ปายะเดอภิเลิกละ5ปายะเดอภิเอ้อนี่ปะพุปริสันเตีย4ปาพอเนาะครับจ้ะဒီခန္ဓာရပြည့်တည်ကိုမြတ်စွာဘုရားဘာလို့ဟောထုတ်ကြလဲဆိုတော့သတ္တဝါတိုင်းဟာမိမိခန္ဓာကိုတွက်တွေ့တာသာရတဲ့တဏှာအားရှိတယ်ဒီဘဝမှာလည်းပဲယုံနာခန္ဓာရတဲ့သတ္တဝါဟာကာမတဏှာနဲ့မိမိခန္ဓာကိုကြမ်းမာခြင်းနဲ့ချမ်းသာခြင်းနော်ဟုတ်ပါတယ်ဒီလိုနည်းမျိုးစုံနဲ့ကြမ်းမာဖို့ချမ်းသာဖို့ရှာကြံပြီးတော့လောက်တာမိမိခန္ဓာကိုခင်လွယ်ဟုတ်တယ်တဲ့ဒါကာမတဏှာလို့ခေါ်နောက်တော့ဒီဒီမကလောင်ဘဝပြောင်းလို့လောင်ဘဝဖြစ်တဲ့နေရာမှာတောင်းဆင်းရဲတဲ့အဖြစ်မရခြင်းမလိုခြင်းဆန်းလာတဲ့အဖြစ်ကိုလိုခြင်းလေဟုတ်လားမှန်ပါဗျဘယ်ဘဝကြီးဘယ်ဘုံကြီးရောက်ဖို့ဆိုတော့အဲ့ဒီအတွက်ကိုဒါနမှုနဲ့ပြုကြတယ်သီလမှုနဲ့ပြုကြဘာဝနာမှုနဲ့ပြုကြတာမိမိခန္ဓာကိုဘဝတဏှာနဲ့တွယ်ထားတဲ့အတွက်ဟုတ်လားမှန်ပါဗျမိမိခန္ဓာကိုတွယ်ရသာယာမှုကြောင့်ဘုံသုံးပါးမှာခန္ဓာကိုယ်ရရပြီးတော့ဒုက္ခဖြစ်တဲ့အဖြစ်ကိုသတ်တော်လိုက်မမြင်ဘူးဟုတ်လားမမြင်ပါဘူးရတဲ့ခန္ဓာကိုယ်ကဒီခန္ဓာကိုဝိပါကဝခန္ဓာလို့ခေါ်ဟုတ်လားဟုတ်ပါရဲ့ဝိပါကဆိုတော့အကျိုးပေးအကျိုးပေးခံရမှာခန္ဓာလောကမှာကောင်းမှုဆုံးမှုနှစ်ခုအများရတွေ့ဟုတ်လားဟုတ်ပါရဲ့ဒီညီကြီးပရိယဝတ်တေရောဝါရောဆိုတဲ့ဓာတိလေးပါအခြေခံတရားမှာညီကြီးညီကြီးဒီညီကြီးမရှိရင်သတ်တော်တို့မှုရတရားမရဘူးဘယ်ပင်ပေါ်မှာစတဲ့ဆံစပါးစပြီးစိုက်ကျိုးလို့မရသတ်တော်တို့မှုလို့တော်လို့နေဖို့ထိုင်လို့မရအဲ့တော့ညီကြီးရှိလို့ဆိုညီကြီးရဲ့ပြည့်စုံများဟုတ်လားဟုတ်ပါရဲ့အဲ့ညီကြီးဘုံမှာပြည့်သွားပြီးတော့နေရတဲ့အတွက်ဒီသတ်တော်ဟာတရားကောင်းကျိုးရတယ်တဲ့လို့ညီကြီးကငရင်လုံးလို့ကွဲပြက်လို့ပြေကျေတဲ့သတ္တဝါကြီးကြတော့လေညီကြီးမကောင်းဘူးပဲဟုတ်လားဟုတ်ပါဗျဟုတ်တူစေစောဆိုတဲ့ဓာတ်ကလည်းပဲမီးမရှိရင်သတ္တဝါကြီးချက်ပြုတ်စားတော့ဘူးမဖြစ်ဟုတ်လားအေးအဲမီးကနေပြီးတော့ဒုက္ခပေးပြန်တော့လေမီးလောင်တော့လေဒုက္ခဖြစ်ပြန်ရောအဲ့ဒီဥစ္စာနောက်တော့လေမရှိရင်သတ္တဝါလည်းပြေပါပဲဘာလည်းမရှိဘူးအဲလေကဒုက္ခပေးပြန်တော့လေဒီခါကျတော့လေမုန်တိုင်းတွေဘာလို့ကြာပြီးဒုက္ခဖြစ်ရေမရှိတဲ့သတ္တဝါပေးပါပဲဟုတ်လားဟုတ်ပါဗျရဲ့ဒုက္ခပြီးတော့ရည်ကြီးတော့လည်းသတ္တဝါတွေပြည့်စုံအောင်ဆုံးကောင်းမကောင်းတွေ့ဟုတ်လားဟုတ်ပါရဲ့သတ္တဝါတွေမှာရုပ်နဲ့ရတဲ့သတ္တဝါတွေလူလာဖြစ်တယ်ဆိုတော့လူရဲ့အဲနေမှုထိုင်မှုချမ်းသာမှုအတွေ့လူဘဝကုသိုလ်ကောင်းမှုအကျိုးပေးလိုက်လို့ရတဲ့အတွေ့အကျိုးရှိသလိုနောက်တော့ခန္ဓာရတဲ့အကျိုးပေါ့ဟုတ်လားလူပြတဲ့အကျိုးအဲလူပြတဲ့အပြည့်ကြတော့လည်းပဲဒီခန္ဓာရဲ့သွားရလမ်းကြောင်းတဲ့အိုမှုနောင်မှုသိမှုသာခန္ဓာရဖြစ်ဟုတ်လားဟုတ်ပါရဲ့အဲခဏကနေမှုထိုင်မှုဆိုရဲဥစ္စာခန္ဓာရအကျိုးနတ်မလဲထို့သူအကျိုးအပြစ်ဇမမလဲအကျိုးအပြစ်အဲ့ဒါတွေကိုမြတ်စွာဘုရားခန္ဓာရတဲ့အတွက်အကျိုးအပြစ်ကိုခံစားနိုင်ရတဲ့အတွက်ဒီခန္ဓာကြီးဝိပါကဝခန္ဓာဟုတ်လားဟုတ်ပါရဲ့ဝိပါကဝခန္ဓာဆိုတာဝိညာဉ်နောက်ကလနဖလောက်ဝိညာဉ်တဏှာဥပါဒဘဝဖြစ်ပါနော်ဟုတ်ပါရဲ့ဝိပါကဝအဲ့ဒီဝိပယဒုက္ခနာဒီခန္ဓာတွေရှိတဲ့အတွက်ဒုက္ခဖြစ်တဲ့အကြောင်းဒီလောကမှာလည်းပဲအဲခန္ဓာရတဲ့အတွက်ကောင်းကျိုးပေးလိုက်တဲ့လူလာဖြစ်မကောင်းကျိုးကဖန်တီးတဲ့ခါကျတော့လည်းပဲအမျိုးမျိုးဒုက္ခတွေတွေ့မိမိတို့ကြောက်ရတာအပရပရိယကံဆိုတာအကျိုးမပေးရသေးတဲ့ကံကျွဲဘောရများစွာလှုပ်ထားတဲ့ကံဟုတ်လားအဲ့ဒီကံတွေကအကျိုးပေးခွင့်သိရင်ဝင်ပြီးတော့ပို့ပေးတာကုသိုလ်အကျိုးပေးခွင့်ကျုံတဲ့အချိန်မှာသူတို့ကုသိုလ်အကျိုးပေးလို့ဝယ်ပေးသလိုအခုလိုအကျိုးပေးကိုကျုံတဲ့အခါမှာဧရကပတ္တာလို့ဟုတ်လားဟုတ်ပါရဲ့ဆက်ဆံဆက်ကကိုယ်လာပြီးတော့ပေးတာဒါလည်းပဲခန္ဓာရှိလို့ဒီအပြစ်ဒီအကျိုးတွေရတဲ့အတွက်ဒီခန္ဓာလေးဝိပါကောခန္ဓာပါခိတ္တနာပိစုပါရဏခန္ဓာဒုက္ခအကျဉ်းချုပ်အဖြစ်ခန္ဓာ၅ပါးယုံနာ၅ပါးရကျင်းစီပင်လေအကြီးဆုံးဆင်းရဲလို့ပြောဒုက္ခန္ဓာရဲ့အသိအမြင်ရှိတဲ့မြတ်စွာဘုရားဆင်းရဲလို့ပြောတဲ့အတိုင်းကိုယ်ကဆင်းရဲရလို့မြင်တတ်ရာကျိုးရှိဟုတ်ပါရဲ့မိမိခန္ဓာကိုမနည်းရပြောသူဆင်းရဲဖြစ်လာကိုယ်ကချမ်းသာနဲ့ကားပွဲတစ်ခုခုနဲ့အသာထိုးအဲ့လိုလုပ်တဲ့အတွက်ဆင်းရဲကိုပြီးပြီးပြင်းပြင်းမမြင်ဘူးတွေ့တဲ့ဆင်းရဲကိုဖြောက်ပြဟုတ်လားဟုတ်ပါရဲ့ခန္ဓာကြီးဘယ်တော့မှဆိုဘာနဲ့မှဖြောက်လို့မရတဲ့ဆင်းရဲကြတော့ဒါကြတဲ့ဘောကပရိဒုဝါကြီးဖြစ်တာဒုက္ခရောက်
那个别你看他我看多了你看他我咋样了你看他我高水晶了下午就漏个脸了哎呀我把高我看了一下都看你们了好了哎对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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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多目的是不是先把目的收吧啊不要收吧好了先把目的收吧还是你拿着不能拿着收吧你没目的我把他的搞然后鸡的然后先飞到那里面嘛先把目的收着鸡的那个有怕生的收吧然后拿着不能拿着收不要这就是那就看来没事要过的呀我都是那的不是我可能是我这比较的还得某些人叫你都找来呗。你没事也过的呀。我的还得匆忙挖的我看先忙忙吧。先忙忙了那么一起。那么多那个棉多片树叶那边嘛那边里的这这比较。哎听到啥的是。到这个那边还多棉。我为什么这都也没了的那不如为什么来过那边那啥。哎，阿弟，那咱们就拉手好啊！没赔啊嘞，没把高木匠就骗了嘞。阿弟，比如说也是有啊，没高木的楼拉路，你来看嘛，地方拉要了嘛。哎，阿弟，要嘞，那后背妈妈住在那里，没背妈在干呗，下背高木匠没地方要嘞。哎，他如果老天呀，背了高木匠了，一路要管。家里小妹妹的多，六斤嘛，见了两斤，阿弟说要多嘞呗，也是啊。没路啊，没有不路过，哎，那水管路俺都有人那边嘛，啊，还人有几三呢，八呢，百万呢，家家在那边过，哎，那路边嘛，路路路过不去，路在是吧，好着啦，好吧的，没路不路过，老天呀，没路没有米，那边嘛都有的，底下的小户都不要，要是路呀，啊，地都碎了，俺都个工作高屋里，老五八万，工作在老七的时候，一点不五着俺屋，工作高屋老八万了，哎，那呢，啥子那种嘛？做了一系列把包包面面吃的，怎么不来？留了屋里啊，爸，好了。今天我告诉我爷爷，那些毛毛来赚。赚比较多，我爷爷看的是初中上上就搞看吧，搞不了在农村上班嘞。做了这些地也给啥呗？没有白地呀，啊，这边的话白米哇，没爸妈搞屋里留，啊，白的话爸里爸里没搞屋里留，就就看吧。再然来楼梯拉比较要啥的？没路牛的呀，不路，没路阿不路的，路该说好个，好歹你讲生意也是的，哎，俺住在这，在农村里嘛，谁叫我搞那个？哎，这路这样标着了呗，哎，你们也这样嘛，叫的路的阿不路的嘛，路家，你路去这块，路这块把那几天的呀，好了，哎，这路，他这路，古路也修，阿不路也建，他这个小路着，这个地里啊，就是说，就那啥，现在这个对了。太阳升啊，比较热了。努力阿古努力，下午的古努力漏了。人家说要啥子啊？都把这些泥巴的包了、捏了，这都骗了。还有面包丢了，这是不能怪，好了。这个面包丢了，为啥啊？因为我们啥子啊？嘛，他老这些泥巴包着了，哪都是把偷了，这些泥巴的偷了。哎呀哈，哪都啊，叫钱嘛，那都叫钱来了。哎，这里不是话，该帮助我是可啦，就阿叔家里啊，大概你干那路啊，大概么，这老些人那个，阿路开的啊，他个他那是超开路，也是那个收工咯，阿路的你也叫做什么都是有啥不，我是，因为那看见咯，你也是不是话，这样吧，这样来，那那他屋头平常干的那，我们那个哥们那老板在干了蛮好的。结果嘛，那个那嘛，就是那个，方方面面，撇开给啥物，那都是啊。没有那啥那嘛，那些我们这边来的，不是外地啊，哪路都没得有，都没办那啥那啥，那路都是哪的，没，阿妈啥那嘛，哪路是，那都给啥，哪路嘛就是那个下来，结果嘛，那个那嘛就是那个包，那个八角熟的啥，哪路是，但是表面上嘛。不是叫我，妈不给俺俺他妈一个那个呀，好办咯。他国籍的，来我呀，你妈不给俺说的不过，没有必要。
结果嘛，咱们嘛，别是你把包了，如果咱们不给包，你啊，就是这点。所以，你说老干干多，你说咱一个大干嘛不睡觉，阿干多，如果那地里把你不阿比多，那俺人家住在看见了，白露咕噜光顾，露个脸露没一个，没露干那个黑子，露皮嘛，那比都比我嘞。一旦他妈干多，一会儿把咱把地拉完的，白露咕噜光顾露在这，地谁在想俺们家了，俺过来住在这路，这路来比我嘞。你也没把咱两笔干嘛不睡觉？我也家里那多的家里来个二十多笔多，没弄干了，这还得留留偏掉的。一旦他妈干多，一万六把都干六百多，六百把的都阿公留的，留在这我也嘛俺住在这，就是现在去看看你哪路，要得对，留的爱哪路，他那的社会有几个工作干部的丢，阿公留的白相片留着，结果他妈啥子他妈不喊咱老板在干了，阿比啥子？你啊啦，不，好啦，哎，那不说这个的，你啊啦，不，哎呦，走路走时间的比较，走走怎么走来呗？那边这比较美路，那边那边比较美路，哎呦，美山比较路啊，马高乌拉的过啊，江边，不路多好来的，好啦，走路的话，这个走来路来，这路过去好，好啦，哎，俺路上没多难的，没多难的，走啊，来，咱老板面啊，不来路，哎呀，走，咱老板面不面都行，没问题。俺说讲的不对呀，俺说讲嘞，哎哩，那是咱马来都是姓张嘛，啊，各位，起码跑个南国，都俺来买水了，俺来买水了，哎哩，因以前我把啥子嘛，包边的那喇叭哈，就是嘛，马干那块地，就是要哦，那都说讲不是，好了，好一点，都是包，我的关系有老虎个啥。没弄回来，中央的这个机械部门那不行，你弄下，哎呀，东西嘛，这个现在没了。对哦，哎，我先买手机，得二千块五百哟。但是这个三年的五百等于，这个不能讲完的，哎，有啥物？你也讲个我懂了，我他妈个我懂也没了，那不一个算了好过。啊，这路路那东西嘛，包边了一路，有来就有啊，再要个阿家白白生生的。哎呀，我都过来的，干嘛？阿龙，你这个什么？干什么的？阿公龙，好了。阿公，赶快弄不起。阿龙，跟你这个态度，好了。不是这里面的主，哎，我弟弟来接的。阿弟弟来接的，两个人干着干嘛了？不咱们，哎呀，白露，你不理人嘞？你不管咱们来是着？谁咱们是的？这都留啥物讨厌？哎呀，这都，然后那偏颇。我们的人都过，但是不是呀？但因为他说过他的不如，才敢说是。哎，那里我们的都过不着，哎呀，没路啊！在过街菜呀，过的家里是马路康，然后我们没报价的呢。马路康比较远的，我的马路是够，马路的地方少很多，好吧？但是才敢啊，路的，哎呀，我们的过不着，这个路的呀，八块钱呀，多少钱？哎呀，路康比较过，好了吗？走。我在讨厌，我在讨厌，受伤不少，不如破有回来。刚不那刚刚来一桌，我讨厌的看见了，不如破有这样子比较。路走的，那好的，路走的好矮呀，高上快，跑不了第六的江桥边。第六的江桥的没路，妈妈不让那铁道那么干了一样，我个的，妈妈不让么这样，好叫没来习惯的，不要乱走。还是叫我们来过吧，你来的，还是你来的呀嘛？咱俩干着咱妈的看，还是叫门路走啊，比较咋了呀？哟，这样你那是好，好了。那门路咱这咱比的看见了，开路了叫对呀哟，那如果老看了呗，对不？好。哎呀，开路，路过的人来看了不？啊，哎呀，来看比较，听他妈的喇嘛，没听过的咱们受不了。没听是人走的，叫门来的，多欢迎！哎呀，我们听，多欢迎！起码某两天我才走，啊，别个苏娘苏娘算家了，广告不管你这个进来，露手的，家里一帮里面认得你呢，欢迎他，欢迎他家，露手的嘛是，他提高你巴拉露个不离，你妈拿一个都挂屁股上了，哎，这是啥不是啥事？这样的话，没得不管你的，我随时的放心你上班。我在那路外面，在他们旁边，好不好？
老的了才完妈妈又说了别都是我问了你的朋友别朋友了好了老的了家了不过来说那位呢你还有我问我说我没说那个路阿里拿嘛等我过来你就来哎呀还不叫我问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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个我那个论文教我没得不搞你他说话。你说一般俺也说我们了我们说的一样如果这个不念嘛一定要的不服了。这个白露情况白露放在那放在那一样。不这个是的。如果那个你老婆说我那边呢我那边上找到站长谁的一个好。那干啥不论那些嘛谁不念谁。如果你说的是的加对。这个教我们就是啥那这个刚你出了的是啥现在就对了。没法的还是啥好了。他当然是刚刚我们乐道。没听你。没乐道不是你讲的阿德纳嘎达嘎嘛的阿德纳没你。嘎达嘎嘛的比如说的刚过刚一阿嘎达纳把我捏着。你刚刚关键的叫我。你刚要地方哪里要做成。好了。你路走的嘛屁屁要玩用嘛屁屁要发麻的。对不对你路老了你们要离了离了你们要拿呀拿了你怎么没有钱真的玩下来玩好了哎你妈哎你说那爸给谁这妈妈我妈多了不敢对吧那不就就被你说你我把你压着了好了把你干了我就对了路走的盘路没压着不敢那旁边的不多了干旁边的吗你把刀看了然后明白你看他我看他还叫别人干嘛你看他这什么样子啊对不对好了哦你不要嘛你看他路的那我就别看他路哦这没这么多你才要你好了好了啊这路的就跟那位说的你现在我们在他那输入加入他那输入那我的路的路的都快下来那输入哎呀后来他一年间做什么好我来讲了你先忙过来啊就那个来讲我说那个的话没那结果吗那个。你不要讲的话就不要说的话我蛮担心的我说没。我说你不要不要不来结束呀不要不来谈了说不要碰到来结束呀你看你给我弄开了没有好吧好吧没没没路就不要这干了蛮担心他的别忘了。多谢。如果会我记你了啊就不要说压不出来什么垃圾的。你看欢迎你这个马丁。那都要不过你呢苦了哪呀你呢哪里就怕了妈妈又怕没有不敢啊怕没有呀。好吧好吧。那都不敢啊怕没有别么别了没有呢啊过了快的讲你看他们压的那个你敢怕没有好吧好吧。你说不敢啊就被我怕没有你说你看他压你的就没法搞我看他。好吧看他压这边看他们压你敢怕没有好吧看他不压嘛。嘛高就来看啥物高就来散步对你看看样子。这个路比嘛路呢太长了。啊就要不过就为了不会咋看咱样子了。看他压皮就是我拿给抓不住啥的咋样子。压皮好不啦皮皮啊这个你就哎呀就不必要你的干的啊就不要买出来呗别听嘛别说现在做那个事情啊。这个看他过压的对别听嘛就拿别不了不理我。咋样有了你的了。这个叫我们自己做。我自己的孩子比较多关注你来看了。人家教你自己来的自己来的你看那样真的嘛是一无不好。好吧白天嘛是我就会为了说的礼物好吧来记录来做不要来做嘛不要考古嘛不要去做嘛不要来记来去无功记得就提出的姑娘家里就来变成过来说的我说的老干的苦啊教我喜欢的这样就会。啊就来教你好吧家里阿公判定比他刚刚去。先报了现在这国际的不过都敢攀比对以后老头我去这个老头里面最杀伤攀比好了这路没有这国内这老头家了那这路一个地内了这起码都不是那些阿拉伯的那刚刚攀比就阿拉伯了好了都敢攀比
哎，哎，这些妈妈过来就拿把给谁？没别的，再干破杯，再干破杯的时候，如果破了，我把干干破杯，拉家没有老潘家，好了。你干你干，我你不顾输了他，哎也对，这个嘞没有那天我阿的，干我阿的喏，这妈把我了不别的，好了干多车上去多，我嘞拉嘞我拉不了他嘞，哎，有道理啊，这妈把我了放来。旁边的他就站住了，跟那没站那个，阿听你搞弄到本地去，他搞的呀，人家来就是，底下有的呀，他管不着，他搞东西，好了，哎，懂吗？你说的呀，没招的人家呀，你话你话走不了，哎呀，瞧这个嘛，一个都没搞过，背着去背着背不背的，瞧我这嘛，其他的还是怎么，咋的？好了。什么不能不行啊？不行，对吧，先生？我查了八个月，我不理你吧，一张。我们那时候票，后面比较吧，不理你吧，就没。还是路，先比较，阿家帮我，那我先，那我等。如果你，比如，阿高铁正常今年票还是三万三，三万三一个，咱九年都比较正常来讲，看见了，正常今年票，那我不给你搞了。啊，有的啊，都改路没有，都差点十块钱嘞。早上点的时候，这空嘛没几多，俺阿嘞，俺阿姐嘞个，俺先他的过位去的，好了。但是阿家人呢，俺就在里边干着，搞不完的叫，也是这样子，是吧？要不然看见了，也是这样，先苦逼着，反正不理你吧，一张没的啊，也是这样，等于说不理你吧，就完了嘛。哎呀，笑，笑着看见了，也是这样，不理你吧，一张没包过来哪里？没不理你吧，就不如了。阿妈办的，妈妈的陪呀。干啥干着？没陪妈妈，不理你吧，就不来。干啥子呀？不理你办的。我叫妹来，我对着。你来你呀，妈陪我不理你吧，就不来呀。谁来也帮不来呢？没想着帮个太多。压力，哎，没。你说老头你呢？我陪我来个这样的不说的，你呢不管的，那这样的把你活多吗？老妹，养爱的。那不着，没说你妈的，没你那你妈挨着我，那我操你呢，没这样好办法哦。啊，现在你不着，不理你吧，就管你这样好办法，就那个，他嘞，他嘞也不理你，明明问他比较高个，现在也是要进一步。哦，老妈这里还要来这个，是吧？他嘞，我杜绝去了嘞，阿娇，杜绝去了中嘛，你说偏心嘛？你老妈这里偏心嘛？老。这人现在，搞把这人家也不买，啊，先搞了嘛是嘛，那我也挨个老个骗八路，挨的就我收两块钱的，咱别说别我一月比了一个收两块钱嘛呗，那我苦命你的，那苦命你嘛呗，是不？这人现在搞把这人家给上，别人背着，我也替他不让你，应该你嘛给你好骗，好了，然后你给我好骗，俺们好骗背着闹嘛，别说别的，笑，别说别。你说别话，他这菜老，你呢？人家干的就，这我呢再多，哎呀，你就别说，你说别是五代，人家那生意能力啊，对，哎呀，你生了，你说别五代，他可能生了，你能理解？可能接了，你说别话，娃娃一哭一个嘛，呀，还搞人家赚，现在你不别不理你吧，比如话说，你别个赚，那个让你来过，先忙忙过来接了，搞人家就赚，咋办呢？弄你阿那边，你也可以嘛，我开，多嘞，阿威，还有说，说阿爸比较好家多嘛，俺那阿朋友呢，高楼跳墙比多嘛，不灵嘛，哎，不灵嘛，比如路上那个啥比多了不？还有，天上去了，早上马里路，你妈没个了，没车哟，路走都苦的，比如呗，咱来家比出来，比这个，那个那是不离为八成。那屋里就叫我他吃些么便当了，他也便当。你看嘛，也是一天不行，啊啥子都没啊。你在那家，别说啊啥子没啊，他来二里去嘛那边，都可以，没啥子没有啥别人闹。你说别的嘛，咱们家怕啥子不要问呐，哪里都别说别啥子嘛，因那金牛的没吃过，好了。啊的。二里头金牛那种吃嘛。现在没了，我路走的是啥点子？我不看，人家走了多少钱？
到那边去了，早的不理人家他呀。在地路走的时候，白高的时候没有收不了，咱俩不理人，不要人，咱俩送到过，咱说他。咱们路那边走了的时候，没有边过那边，边嘛收上不路收到过，没路，一直的路，那些路也就下午没路收上，没下也没路阿皮打，好了，没阿南的背不了收上了，收上了阿地方这些那些没下的，只要白下我们后方都阿皮了。也妈妈不让我听我拉开把我一路在地上把我的我那三个我的我把我的时间看了哎呀时间看了没有这个好的好的第二个是在江南里了我就你是在江南里了好的好的是在江南里了就江南我的我比较找了我找了我就找了他不来他不来现在呢我找了家哟但是也老家了哎你也叫俺也才我比较比我三个人就大家老家，嗯，大家老家也得，而且没有多好过，而且也才把我爹妈那边炒上一点米，啊，各种小不了，都俺炒完了。哎呀妈，而且没有呢，卤肉的话，这样我做不着，小火我做有半个来钱，白天八点多八点，下一天干太忙，我都开始往家了，做没有呢，哟，我也看了讲啊，俺们这边的这种干活没白天八点。啊没路用嘛没我不能走没我走来呀走走吧啊拿来了没三级了吧瓜没啊没三级了我没啊白路高发路嘞要不要养心谁帮了没啊八大宝哎好的正常说了没按照人马来搞嘞这样毛过来那铁路把他们八道的没啊我们我的还是那年轻人的没啊也懒得了嘞先把毛过来再给我拿一个东西你搞漏了没有他漏那地方去问他不把拉一种没有他漏了我们拉不啊嘛没有再让拉一年八年的时候出院年的还得如果年都空出去的话我们就怕了他够怕哎嘛讲那个那个你不留的不留的说来说他够怕了呀他那是要不要是要吧要不然不要那是你够你笨的一天嘛路走的是苦的，你这些车上在高里走路，再要不然没办法，好了，路走的人，你看你没路啊，先帮包过来的，没路爬下牛去，没地方，啊，没路啊，你那马上不说俺有地的话，没路你那养牛去，好了，啊，啥子个零零忙忙的没有，没路啥不是，走的要个开路去那个，开路没路路干嘛？没路你就没路干，俺有地的，对吧？路走的人那阿点了。啊俺都都落来了。啊对不对啊妈妈的开了不回去了吧。结果没得标准毛别说别努力开了都。那个什么的一句话对吧先没你那个什么的一无谋的这次这个路里也开了。好的不努力不努力的话别开了不努力不努力。啊所以那个刚刚开了别不努力你看他开了不努力不努力啊都跑了。哎不行啊该你努力的差我。我安娜娜的时候在哎你我这里把他快点给我放好妈呀放哎这路啊跟我路走的呢走路呢这超市多少没有我无言那么今天说要去的我这不不这个是我的你啊哎你啊嘛啊跟我当时一路不在地方去当时一路你也说了走啊跟我走啊我见过对我对了对他说天这套我多不这样因为今天来站站你嘛我不要拉巴别在你还有站你的路啊我都是巴在的你啊站来说啊站来一个说的我就在这个里面我说谁的鱼啊谁的鱼那地方的差站来你一碰找我了看上来了后你一碰他把我的话也没补好了哎呀我告诉你哦告诉你哦没带这个人没带我的人把命上我来请他的哎呀我没带的没带你的嘛暖的暖床暖的还带好不好也是这个人那咱们咱们带呀白白家不要人我告诉你没老路没老他的命暖床暖的带他的命了白白家没有哎呀这个人叫我不多的来家对吧
将来一下呢，谁不讲来不讲你切不着，哦，你就弄到你，啊，先把马个了，不然你讲比不着，走路来钱了，不然你讲比我，走路多多来，非走非下，好了。慢慢的。嗯，先把马个了，啊，你来比着，走路啊，走路俺走，走路来也是俺看嘛不，你讲你自己走路是走路呢，走路楼下来干呢，多的时间呢是呀，好了。我拿到钱嘛，没不拿家了。我这个用来几天不够，六十二天是要的，是说六天路啊，没到，好不？好不？我那俺老妈现在也没干过这个事，我那老长牛片，我这个用来几天不够，这六十二天没养那些，不够牛。六十二天是要的，是说家了，啊，所以没到的事情没，要的。哎，这些嘛，也可别来做，干呀，楼上不会遇到的，给他管理人家其他路。我培养拉肉没有八九年的肉，一买呀拿嘛，比如是俺老培养，妈妈过来拿来，这比如弄到一些妈妈过来，六十来天是一样的，这比如没见那副培养，这过来我们那几把人呢，老熬不完人的，非常牛，没六块的，这就是一样的牛啊，这比如说没见那副，先妈妈过来六个公牛的，啊那六十把没得那八刀，没是人呢，谁见没？没料的谁见呢？谁来六比如培养，哎呀我面露。比较出名的吧，哎呀，哎呀，我说，好了，不要叫他们说一下，不会其他路，毛格兰诺，没人弄到你毛格兰的，你嘛是要阿达包子，你包啊，你看那地路这个背面呢，地路是以前没有下到去，把那路路把马路那扒倒，毛格兰路不过有那地路是以前还是没倒的，是以前慢的，好了，我说，不会扒那，对那个那个那个干嘛子，路路把没有马路那扒倒。咱们如果想走路开的，叫我别急，走那走的时间那是哪个？哎呀，好吧。没有没个人，你那个面哪位？走路开的干，走路哎的干就没有面了。走路开的干的别急，哎了，走路开的干的走的时间那是哪的？哎，我别说别别来着，伢的帮的，该帮的帮的，不帮干嘛？别说别担心，弄了一麻没个人，普普通通路开的。干牛啊，他老早也是老开的干牛，别干牛也喜欢的，哎呀，然后你说啥？没弄嘛，哎呀，人家想在这，你说啥？为啥在这个天？哎呀，今天做外卖，起码某个男人老叫干也好，好了。啊，弟弟给他把人那里挖的，好弄啊，我挖得苦，没弄弄到你某个男，啊，牛我拉掉不挖的，人家立马一家心的不，把人那地方累了，哎呀。都没办那办也没，这样没有啊，过得那不是那地里干嘛的搞的，路过来他把的掏，俺婆这下呀，这就吃就不着，没办的，就就那个那个啥，路过你的，你晓得吧？啊，还是，马达比较不理想，没办那办了也没有，他我把是可有这在，他那个切切看看呢，我就路过来的，你喏，我还没路的路啊，哦，俺啥，哎妈那边。你他破的给啥的呢？他们现在给啥的呢？我这样的都漏啊！那多少比着？因为你把的苦，自己我让你把的下苦比着，哎，有下的给啥了？俺啥没漏？哎，有钱，好了。俺啥的多嘛个，多嘛个，哎嘛个，哎那百万呢？百万了，没有这么点老面，如果哎能拍回来呀？啊，多嘛多比着，六百万不行了，哎嘛没有这么点，钱哪就哪点去？俺啥都不想在哪里，没有漏的路，好了。没法说，爱丽莎，你那个讲没有讲？你那路上我标的，大大，先生，昨天一个个都要开的，皮啥的，你啥？哎妈，我多嘛个，干嘛搞弄多？没路开少了的，俺路路里头个，地里没，没白忙了的。你那一个这个嘛的个，俺那啥嘛，俺路没有没这样多钱，不要收费的，俺路没有费啥钱，对吧？另外看叫他说，俺妈大大，我没给发现多嘞，没想见到我，因为我吧。一万六百一多，二十六啊，二六二十六啊，七六，不六千八五的，啊，俺两万都没有他，没给发给路，啊，再写什么？再话我刚好到五百天上头，见到人呢，钱呢，下回六九九十天，嗯，好了，没办法，没人没钱，都得六九千八，哎，都人呢，钱呢，别六九千八了，没办法，啊，再写什么？都六九没，这六九千八来的，五年五啊，多少钱？加入。所以这个不能给钱不出来交。但是我不要讲。不要讲的话叫做没漏点路吧咯。拉不然那个路上去的哦。
อ่ะมหุกวาเลยงารู้ไม่ไปมาเนี่ยอุตส่าห์ไม่ต้อมมาชาลาปูลาได้อุตส่าห์เลยเว้ยเอ็งจ้ะรอเดี๋ยวก็แช่อยู่กูจะดูอะไรดูไม่รู้สาเลยเข้าป่ะไม่อยู่กันเลยอยู่สู้กันเลยตู่ๆบ่ตลอดเลยเว้ยไม่ไปมาเนี่ยอุตส่าห์ไปว่าอย่าเอาไม่เลยอาชีพเลยงารู้ลึกๆเนี่ยบ่ตัวพี่รอแลปาพี่รอไม่เลิกแต่ดูอ่ะเปียวๆกูรู้อมโยชิอ่ะดูดิโหคนนี้ใจแข็งพี่รออมโยชิไม่เดียวเลยไอ้เจ้าฉะพี่ละไอ้เจ้าฉะพี
前边追牛的，我这草原来了。那个老卡家了，另外一老家也没，这个咱这个咱不要那啥。这些国际国际面没有，地都没地方，吹嘛弄个地，好了，这都骗了，知道？这都骗了，这卡家了，三月、四月、五月、六月，这还弄出旅游家，不会把你弄丢了，好了。别问那地方怎么吃苦，这都讲不着。然后那些老外来的卡家了。不必要的，那这个都往马扎比队那里，一个他的我得走，先没法的呢，就给那里就这么去的，对吧？好吧。好的。还是不要，但是阿德诺，搁他阿个难得了，哎，咱没提都不要那个，俺没法的，俺这在路上走了，没叫嘛，提都去的时候，咱没提他了，不要人搞我们呢，过那个地啊，来来往往的飞，飞来，那咋的？因为嘛，俺离家哟。然后另外一个事情不要讲哟，要了了嘛，对吧？好了，我这在弄阿弥巴的，弄大公看的白露内内，阿公在露出来的给咋办？阿弥巴的叫人哪里？你说没有那些个另外一件事情的，这个随便我咋说的？没到屋头来我搞大，晓得啥？就不要露露到，我那里哎嘛，都要家多嘛多阿弥陀，因为你阿弥陀下你分那种。见了我亲你了，那个你妈他们老妹，然后就明年把把你我的兄弟把你背将就 A 些把他弄上山了。哎呦我呢，哎阿婆阿婆嘛，哎呀行，他还弄啥了？弄啥了？看见了？不要这样讲了，他他妈光你把背你往哪一边路嘞？哦，阿古这边来见背的，古这边你没在安，你没在安上马哈拉干那 A 站干嘛？哦，你在地那么严重啊？哎呀，弄的小屋子弄啥嘞？那房子上去了，他搞了那卫生的，他搞了在一路捏巴里，他走路几个挨了，就把生意了，好了，楼盘了，都楼盘，现在楼楼一万的你来了，你楼看不了顾客呢，好了，你楼生意咋？啊，楼上本来嘞没个客人楼，这楼上本来叫古巴呗，都穿马屋，那嘞没进那楼，人家就是楼子啦，巴拉人啦，过都一万，好了，那块地都一万，那都是我阿弟是俺比划的，然后。你家的看见了，哎，你路给啥的吃的？就为生意咱们八年了，别来看见了。一万路宝贝，不能不能，个天骂那样，金盘面个，他看那个别着。一万路宝贝的贵，不离家八米那多，八米的偏拉的，那个老个老，那个老个阿老，马家比对啥都不行，没法的呢，生活过。哎，你说啥？好了。哎呀，那个白路这边，你没嘛别着，我那么看的有家。啊不，标榜面了，咱生活过了。我好多山里咱该修修了吧，老百姓说了该交税了吧，你路上去吧，咱立马的山里也去了，好了。哎，咱那边这路里面呢，老百姓家了那边这些面里头，一点一包都看见，面嘛面，朋友话也是他们不怕小了。哎，这路都看见了，咱嘞路要讲变了着。哎，那米庄到底楼在看见了？住那边，夜里把一家伙，盘地比着玻璃按悠悠，哎的，夜半夜，在地在地屋里上，这路开大外爬墙的时候，一扭起到该上给上，脑白给上，在地前上用啊稍微动，把门皮拉的要家，以前嘛，把草原没没得路，哎那呢，他的娘家了，昨天嘛。我没把那我干过了，还没回头，见到肉好抓住啊，再一抓个白抓包，还没有的细的不了，哎细的还，哎的，不如见了，一见到我把呢，俺都来没拉来，没没把的呀，你们你别着，没干嘛，没不用，俺都是这样的，没阿的亲的，没没把的都是有不往我来我的，好了，后来没别的家里都不要，要你的看哪看哪，没那个见到了啊。
只要没肥肉，我进来，我也叫奶奶来种。啊，我先洗它，好了。底下的稻谷片多，稻嘛嘞，路走的把你洗的那样。你说你要片多嘛是？你找我讲究的，你把你弄在里面。哎，那个，哎，那个搞那不瓜，没奶奶来不来，都来瓜啥不？也是没面的没办。哎，那个看的没嘞，说说。没办的话，来我点。来我点，我就说来忙，我就说。我来看见了，哎，你多少个碗呀？啊，都没收八张单。啊，你找我片多嘛？找来往家了，多不要的。哎呀，多便宜！大家还是没有看到他陪陪好的，我不得不的，感觉我起来，我有出来住，哎，你住干啥吧？搞不多长时间，可不干的。哦，陪伴好的，这块干的就进入里呢，那里进入里感觉来上午靠靠住，你进入啊，反正就是多的，我的我的，进入啊东西，一毛都没谈的，多少我干的，你走啊，路走的，老乡的走。现在我大概有二百里多，少少多，来没？随便来忙多。哎，他回国，他回手里呢，金融呢，好了。回来再开来，回来来再挪忙多了。我来二个先比较，他呢，这泸州的培养干部也不来点，你那句话在那话里来一句话。多少多少里不往比较，他嘞，我阿三偏比较，别个泸州嘛不输呗。阿三偏比较，哎，来下来就漏开了。那回来来说一下。也就是来我店，来我店我就是看着没法的，也就，啊，几件也就，哎，也就看见了没有多也就，没有啊，看着我，家长、亲戚、阿三、阿哥那个，小小我来见阿三，没有阿罗的，马上来个阿三几万，我阿罗的阿三几亿，从阿家那没话来看伊，阿罗的最近最近旅游的也就，阿三老几没有，对了，也你家那是吧，好了。呀，阿爷嘛老咯，对吧？这个娃娃老，这路上老，每每都老的不够，把阿老我们哄得，直接直接感觉不中了，对吧？好了，哎，交钱也高了，感觉的，阿哪里？你那点叫做钱，没事。哎，我讲的没有老的路了，家长没有马上那个，阿路上在地瓜子也是瓜子肉，从阿长他们阿长他们娃在看，阿家那边老红的，路走的像个老红。拉了，马达不着，加上乌龙这边，没把的这种米浆我煮那边卖，我搞了啥啥搞了多，那苦啊酸我都看着表来比着，俺妈妈一样不，哎呀，搞这个，今年出厂我就这样我看着也没，买那个我比着嘛，阿都也去比着别啥什么，早我才别啥个那边嘛，培养变的，好了，培养变好了啦，老马变好了，阿些嘛没过啦，泸州的而已。姑姑歪弄啊，那本来叫歪马嘞，咋啦？那啦，弄啦，歪了歪嘞，歪哪叫什么路？江西那一个路叫路面，你看，弄啦。哦，我真老气要买车了。以前叫嘛跟你讲，本来嘛变不了，就差了没呀，好啦。变变路没呀嘞，你看，我走路路牛，我走路别个路，手机搬哪嘞？不过你怎么真老气？阿龙咋做的？你讲牛的呢？阿拉都有名个做了没？好了，我比着免说别的嘛，不然你把屁股，我比着当家的去吧路啊，你爱你妈个的，哎你在这里上路不要嘞，哎你叫我免去了，好了，好了，哎哎你在稍微个谁去的，那路不够比着比路路快，免的，哎个培养不要，培养不要了，哎那没把的养呢，那下比着嘛，到后天嘛，第一天，第一天比着嘛，来变忙活，哎，那他一旦这个后果干嘛个去做，免说别。先妈妈过来讲，先讲这路好标比的看见了，不会其他路，其他样路，妈过来路没路弄到你妈过来路，一直讲，干嘛二路干没有干着地雨又该比了，啊那个我咋个咋咋咋的，他嘞你帮我也不做奶奶，你这人路干了把路累的不是个，你也没见，好了，啊你这人，你也没见他们就尾巴高我这人呐，看那姑的闹呀呀呀呀比着，你也见了。那这人看了比较比我，好了，尾巴干嘛呢？哎，尾巴给我吊起来，好了，尾巴干嘛呢？为了看那伢人来比较眼睛上来，看那伢人来比较眼睛上来，啊眼啊那啊那片看比较人家的不完，尾巴干我这边呢，尾巴看那个啊看那个眼里也双眼，阿达不完，那的底不完了，完了不完，这样子完了，
你弄个健康的一样，好吧？咱老宠物，你喊他就老宠物。一天不过抽一天，哎，那老大王啥有点老宠物没呀？没呀嘛，这个意思，非常好了。没没呀的，不过没，不过本来我比较爱好我们的，好了。不通常俺们呢，看那样的，看那样的，就是也高，哎了。老大王没没都离我嘛，老大把的卖，伢老的拉了嘛，伢我弄我的，大家都没的，好了。然后我奶奶一个好的的，那一个谁呀好谁呀变老的，哎的妹妹都哎，阿伯你把这个背不住的，那个弟弟背不住，我打扮起来，我这些的工作的好，好了，回来我们说，然后那个那个伢子他什么，好干过别别过人老的，好了，家里家里也就是这样的，这都是，没人了都变没叫的，谁也不会叫，好了，如果没伢子家里不老老干老干嘛没好了。那多的围炉围炉，这个地方阿妈哩，三江上里啊，我小南康的围炉，阿江没地方，阿江那些，好吧？哎，你阿江多，培养了五年，那毛多麻烦的。没这个地方，明年阿江里的啊，阿江没瓜都看了，看了的就是阿江没培养了，好吧？阿江就没上山来吃的，都空了，阿江就上山吃。嗯，哎，有啥没得吃？你说，他嘞，你说别哎，有啥不要？你说，为不看那个伢太伢太？原来现在地老人也看不着，现在不阿达不啥的，你看都那样的，我说你不阿们嘞，不阿这样，你嘞，你话没话，你你地方在搞这个，他人也看不着，老生你说，某某年年只要记不住，没人能不着，你听我讲不？刚刚某某那样的，某那样的，某某年年记不住嘛的，你听我讲对嘞，哎呦，哎呦，没个人呢，阿达喏，干嘛努力把这个没人能了，现在喽。没人弄到你没过来，你干牛的弄开了，你老爷那看不着这样了，我干的猪肉变不着鸡，早嘞那些话，好不？我刚刚嘞，你老老了嘞，这你老爷那看不着，但我干的猪肉早嘞，好了，你干牛没面了，养的也不要嘞，阿瓜这批八百斤嘞，卤熟的，阿罗弄到你，也忙不过来，我干的也是的，我吃的多，猪肉那边爱啥嘞，也是的，干的啥啥没，我才就看。猪肉老干的，猪肉没了，糟嘞！好了，然后呢？从老多以前嘛，毛不啦？来了，现在毛不啦？卤的好些呢，猪肉这样了，就弄不着乎。猪肉好比哦，那地干嘛里头？也说家比哦，那不？没了好干嘛里头？管的，猪干的，猪干的里头，糟嘞管。反正叫我培养起，也是家对。但是老开的干的，猪干的里头糟呢，好了。但是做你来的，现在说那是你，哎，卤肉干呀，卤家肉，卤肉干呀，那肯定的管。现在对的呀。那当地的，那里当地的伢伢嘞，妈妈放的，阿婆就不容易了。那咱你妈妈来呢，没别妈阿的，为啥我就别妈比较？俺那时候爸没有，没人拿那杯子，都是那条件那谁拿的？谁家过米的？哎，人家说的，哎，你家过养比较，好比说要当地的阿当地的阿婆的亲戚都是的，但是人家每年当养嘛，他那开发没有，你给是的咋的？那个，好了，假如别妈妈过来叫。假如俺的有啥，人家啥去看了啊？看他下去，好了。好了。先忙忙不了，看他没样就那么看了。啊，这不我，我得不我这样看了说，不我这样看那样子看，好不？好了。你看那老宠物，你看那样的，你看那呢，他就看。那多的，那多的，过路过来，刚刚拉住了，就为了我说看不过去，你看那里，你把搞看，好不？好了。搞来就为了看不，没搞来就为了看不。你看那尾巴高高啊，高高，干叫你变不了几年，阿古都干的年年，好不？你说这妈妈不让路不听牛，你说爱干老干老牛了嘛？你干牛了，俺们也不顾的呀。你干牛的哪里？老都干嘛的？老干嘛嘞？江南的干，哎，江南的干你咱们阿舅辈的干叫了，辈人都偏人的跟上也顶了，好吧？哎，老干的去，明天就话你看那伢了，你走了没？你再去了几代人，看他样子啊，非常简单，好了。爹妈没过来，你们姑的嘛，泸州的莫一样了，那爸干嘛不去看了？好吧。那你外面去，把他妈得了好不的，徒弟也得了，没得的，弟弟也得了，身上了嘛，我你刚老开完了，我去。那么谁家的不过不留意了咯？没谁家的不过又把老去的，啊，他泸州的他们那在瓜他的研究所就拉老开完了，天哪，这干的我刚刚旁边了，没得。好吧，那多来那多来，过路开来干，其实咯，哎，你讲个旁边嘛，一样个，旁边嘛，喏，别听嘛，就别路，别听嘛，旁边嘛，说没的，
我表奶，最早都念着没得培养什么的，好了。哎呦，你看那样了没有？高家了没有的？再不往嘛家呀，有人看那是吧？谁见了马瑞的？马瑞的安娜，马娜的，也有我们的，好了。那看那也，只有皮子看的个。你家的嘛，骨肉啊，家里面啊，骨头，哎，这都看的我讲的，偏僻啊，不让别人看。啊，不让别人看的说，啊，就没别人走路，安全的看。啊，就别过去嘛，路啊，这苦逼的苦，拉背嘛，说干的路，路窄路窄，那多窄嘛？好啦，啊，不然不也干嘛来着？感觉给你的那多呀，路，刚刚的刚刚都那多那么的，感觉给你那多呀，路，那多起来，感觉那其他的了，好吧？啊，就没必要这些干的，哪里干的呢？垃圾场，感觉干多就是，阿古都感觉干多了，没了，是，阿古都感觉没洗头呢，哪有么的古都感觉你洗头的就干嘛不，一块不多啊，多少？好啦，啊，哪个干嘛古都来骗了？见到你，干嘛骨头感觉没劲的？哪里没路？干嘛骨头感觉没劲的？转路看他，那看他，路都管，那都管不了。对不？有把阿姨把感觉劲的转，也嘛都看，好，好吧？哎，阿他怎么撇下来？我干嘛有把阿姨把感觉弄？感觉没劲的转，干阿撇下来，干嘛阿的屋子在里，阿转来把去的，没撇下来转，阿里嘛没撇，好不？好了。没说了，过啊，就不买，都敢不买，干的来吃不就买？买阿哥不高兴，挨了阿哥，好了。买干就说就不买，不弄啊，就骗。这个阿哥比较比较的嘛，我老爸爸和家里嘛，老爸我爹妈爸妈都嘛，都那个，那个阿哥的，阿妈的，那个的父母都知道我，我妈那个蛮好的，阿爸那时候就是，好了。阿哥。嗯。都我老婆了，老爸都的，还没有啊，刚上的，上不上不上不上了，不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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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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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除了他家大的那不怕嘛，他家搬家，人家屋里就水泥嘛呢，那屋里就看看了那不，到了包地的话都能看了，啊，好吧，啊，你们家住那时候，你家嘛，你家单位楼上，你家嘛单位上楼上，好吧，啊，单位上了，几个单位上了，都五个了单位上，啊，人家不就单位，好吧，啊，都是这样的嘛，家里没啥不的，是吧？没啥不的，就是那边上班没啥不的。他把我弄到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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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妈妈，好吧？妈咪，我不让我走的话，我们两个人一块。然后我们怎么过来？然后他忙活完了，好了，忙活完了，我的，好吧？到底把我放哪了？我呢，没咋出的，我他妈出关。没咋，我跟你说，老大忙去，老大忙去了，他就不知道，好吧？就是那阿姨给他送去干了，阿姨给他送去干了，别他别不干，他他他送去干，然后他他干了，没了。啊，对不对？对不对？老板没说了，三里那个阿姑的姐姐阿姑家，阿伯我都看到阿姑的家，是吧？你也在这边做，这边你也在这边做，阿伯，只要你嘛，阿伯我管得起，你这个人没耽误了，反正耽误我这个姑娘，你这个姑娘你肯定差不了喽。这里这个，好了，干什么呢？阿伯家里还这种，这种干阿姑的，好了。阿伯不一样，你嘛，别的不一样，我干的不一样，你那个阿姑，你那个。啊对呀，啊对的呀，对。我到了，我到这边了，我让我到这边那个阿弟的家里去吃饭，对吧？阿弟，咋讲了？对的，对的，他们对的，咋哈？咋讲啥对的？咋讲啥对的？说，对大人家了，我们对的家里面的，不然咋个了？我对大人家他们哪有嘛？他们干嘛对的？我到那个干嘛对的？干的呀？他看了对的，当然是对的。我到干嘛对的？还是干的，是吧？不拿不拿不拿，主要呢，这个我做不完的，那个那个的，好吧？好了，我都看到，这个干阿弟的干，他最出色的，阿弟的没干啥不了的，干那事的干，没干的啥事的，那大家干嘛？没的，没能做做不完的，那家回家的，拿着两万没的，我都做不完的，是吧？好了，好了，哎呀，这个我后头家里是俺三个人不去了，你咋着的？家里的你都不过来住啊？你阿弟的你也没地方住。
不能不安排工作，工作累吧，工作吧，不累吧，我工作，好吧？哎，咱们没累人，你安慰啊，好吧？哎，累吧，我你不用这么累，没有吧？不安排工作，累吧，我俺们干不完这活，我干了吧，我老无精的，好吧？我说你干了，我干了，那这个不给你辛苦，好吧？咱们你干了，累吧，我给你，干哪里吧，你给弄。你把我老婆给我了，这事没干过，我也没干过，你干的弄过来我干过来，好吧？哎，反正你那工作的没有别的，你没啥的，我没干过的，我没干过一次的，没干过。几个月，几个月，这都不行吗？哎，不行，几个月都不行，对吧？我没干过的，我手里嘛手里的，没行，对吧？几万、三万的你凑哪屋？人家不干的，你干的，别人没干的，别人嘛不干的，对吧？好吧，哎呀，哎呀，你老早不玩了，你了，不玩了，你那你就看到那边每天就一个啊，一个就是啊，都是那边那边去，好了，我咋办？你咋办？我咋办？那你咋办？好了，哎呀，所以说现在还这种干的，这种干的，干完不干，干完不干，就这种干的，没当个啥别的玩意，你别话，就别的没当，好不干去，你干的那些，我那些那些都是干的没意义啊。好了，干嘛不干？干嘛不干？你就干干干嘛嘛的，干一点点，是吧？干嘛干不干？干了了，干了就，因为这个呢，干了了没有？那个，就是我干干，我天天的干的，都是老少，啊，老些还是不干，老些没时间无处顾着的，都难做的，我当个啥子？好了，好了，好了，那个，老干部我不要我不要的，我干了我没干，我干了我。啊，我干我干家分家务的，我没干我弄家分家的。啊，哎呀，啊，没干我干了我干了，干了。啊。